律师郑声元、陆正义一早紧跟柯文哲到台北地院准备开庭，但是却多了一个新面孔。背包拿公务包走在最后面的是柯文哲新委任的律师萧奕宏。即便手机里面的答案已经不见了。 萧奕宏专攻电脑犯罪，过去曾经担任北检检察官、重大金融专题、智慧财产及电脑犯罪专组。柯文哲为了力拼免押，王牌律师团再添新血，可见他自知这一场延长赛有多难打。 高院4号撤销五保裁定，发回北院更裁，主要就是认为柯文哲积极介入金华城案，加上北院未针对检察官提出的全部事证予以综合评价，等于是直接打脸北院法官朱家义。有其他相关的被告的一些通话的记录，以及相关的被告的一些证述，以及柯文哲的一些扣案的资料，这些在都显示说，柯文哲对于这个金华城的案件，他不会完全不知情，或者是甚至他有可能是参与其中的。他们在搜索以后查扣手机跟硬碟，再拿里面的资料去编故事。2号凌晨，五保请回，柯文哲不出北检，怒轰检方扣手机编故事。但是高院法官认定，从柯文哲身上查扣的证物，加上朱雅虎和应小薇的对话记录，都显示出犯罪嫌疑相当重大，有更裁必要。事证、人证都可以显示说，这个被告柯文哲可能是涉案的，再加上柯文哲在外面有可能会勾传共犯或证人，或者是他有逃亡的可能性的话，就是有可能会有羁押。这个柯文哲这一次被羁押的几率是高的。检方吞败之后，积极补强证据，恐怕都让柯文哲的2次羁押庭更显不利。这一次加时的司法大戏众所瞩目。3立新闻郑祥、杨欣怡台北采访报道。来看那个，对，我们今天先去看一下彭父，去了解一下身体的状况。前台北副市长彭正生目前仍在羁押当中，委任律师李岳阳5号一早抵达台北看守所，除了关心身体状况，还有更重要的任务在身。委任状的部分一定要本人来亲自。这个部分其实我们是用律师的名义进去啊，那没关系，那高院要求我们就会再补。由于抗告文件少了彭正生本人签名，被高院退回，律师团申请接见补签，重新送件。不过检方为了掌握新事证，先前早已2度亲赴北所就训，传出彭正生身体快撑不住了，为了拼交保，已经全盘托出，让检方补强证据。柯文哲五保请回裁定被撤销，高院发回更裁。都委会执行秘书邵秀佩提出的证词也成了关键。高院裁定书提到，他证述朱雅虎与应小薇的相关对话记录，代表2人之间彼此有关联。朱雅虎跟应小薇的联系，代表这个金流似乎有再透过朱雅虎再到第3人身上，也就是说。沈庆金将这个钱交给了应小薇，应小薇可能再透过朱雅虎，最后到了公务人员身上，而刚好朱雅虎被检方去询问有关柯文哲购买商办的事情，所以某个程度整个犯罪轮廓似乎已经连结了起来。沈庆金行贿应小薇嫌疑重大，是否能连结到柯文哲，将成法官重审关键。同样在押的沈庆金传出辩护律师将提抗告，北院至今未接获消息。不过顾及事业版图，为了重获自由。或许下一步动作，不排除将公出柯文哲更多细节。阿贝是否能顺利挺过这次羁押庭，也备受关注。3立新闻出员陈怡轩台北采访报道。不要了吧，这个我似乎是被媒体的大阵仗吓到，但对于羁押庭攻防策略，柯文哲欲言又止，或许就怕多说多错。毕竟他日前一句对840%容积率不知情，现在也被高院以新闻稿质疑，仍有救民必要。随着柯文哲再进北院，民众党紧急应变小组也开会。柯文哲主席他很清楚的知道，对他所展开的政治攻击跟司法追杀，不会在短期间内停止。主席会在最适当的时间，透过最适当的方法，让所有人知道，他捍卫自己清白，对抗这一个不公不义的追杀。所展现出来的态度跟高度。定调是赖政府司法追杀，民众党也在官方频道贴出新影片，标题惊心动魄70小时，酸北检无视人权。民众党更发出3点声明，除了团结齐心捍卫柯文哲清白，也呼吁小草认真工作，正常生活。这是隔空喊话小草们别再出门上街抗议吗？但民众党组织部前一天已经申请北检周边路权集会，时间是9月5到6号早上8点到晚上10点，被质疑难道又要煽动民粹？就是为了避免发生不必要的危险，所以有做这样的申请，没有游行规划。
赶紧澄清没要号召游行。但随着柯文哲2禁羁押庭，民众党一边发声明要小草正常生活，又预借2天路权，用意为何？也被律师黄帝颖酸是公然施压法官，干预司法。三立新闻黄成木、那么军台报道。不要走了，没有必要这样。媒体人毛嘉庆手拿抗议纸板，被大批警力团团包围。远景先是好言相劝，希望他配合离场。没有必要这样子，不是。一个路人，我来行大标，我就自己一个人。毛嘉庆越讲越激动，随后他突然坐到地板上，试图赖着不走。没有任何群众在我旁边。我一个人路过都不行，中华民国国民不能从这里路过吗？不过还是被现场警力软硬兼施，将人拉起来强制驱离。大家都看得清楚，我只是站在博爱路的路边，警察直接说穿制服的赶快处理，我就被处理到这里了。前台北市长柯文哲因卷入金华镇弊案，2号无保请回后，检方提出抗告，最后抗告成功，也让大批民众党支持者不满，申请5号在北检周遭集结，声援力挺柯文哲。目前警方呢是在北检的外头，也就是博爱路上面是架起了骏马，同时呢要进到北检里面，也同时必须要核对相关的证件。北市警方不敢大意，不止进出北检要看证件，也动员中正1、北投、大同以及松山分局。共400名警力在现场维持秩序。北检外的封锁范围相较上个月31号也进一步扩大，原本仅仅是封锁北检的大门口，这回却是整条博爱路。有民众要来滋扰、叫嚣司法机关，影响判决等等的，我们会依照《警察职权行使法》第27条以及28条来进行驱离。目前北检北院周边已经围起巨马围栏，警方也随时掌握前来挺柯的小草动向，就怕会有冲突再次发生。三立新闻陈廷儒、简汉敏、洪瑞里台北报道。柯文哲接受媒体联访，讲着讲着，突然动用全部国家力量，在很认真的研究柯文哲，也有在北检2年的经验。你那个资料这样凑，那自己要编故事，太容易了。29号最终查账记者会提到政治现金时，经过刚才的解释，大家应该都有初步的了解哦，钱都在了。说到金华城公文盖章习惯的这一生，我发现只有盖了2个章还3个章，那剩下的就是都市计划委员会的。关键时刻，柯 P 这个习惯性咳嗽动作被罗俊轩医师嘲讽，说谎时大脑要动很快，因为脑区来不及协调，喉咙会紧，因此柯文哲说话前咳嗽是因为在说谎。就我们所了解跟观察柯文哲的状况他只要一说谎的话，要么他就是言辞闪烁，或者是他就会一直搔头，或者是他就一直咳嗽，那这就是他现在的一贯的做法。而在6年前，柯文哲在担任台北市长时，远赴上海两岸一家亲的讲稿，当时被抓包有 AB 版。上北国安会看了讲稿被带上海。你这在哪拿到的？你是公开透明市政府啊？啊？你是公开透明的市政府吗？你是骇客还是？说谎被揭穿，柯文哲当年吞吞吐吐，毫无心理准备。对比过去和现在，柯文哲一遇到难解的题目，从啊到摸头咳嗽，那时候说的话是真的，只有柯文哲自己最清楚。三立新闻黄世涵台北从报道。